这集我们要来谈谈脉轮。脉轮不是大家都知道吗？这有什么好讲的？其实脉轮它有一些比较不会去听到的层面，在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之前我们有聊到六道轮回，那其实六道轮回跟脉轮息息相关。一般人都想说，因为脉轮就是身体里面几个能量中心，有7个能量中心。然后每一个代表着一些意义，打通了之后会怎么样？这样，甚至说，如果通了脉轮，整个中脉就通了，然后着火就可以从海底轮一直爬升到顶轮，然后飞射出去，这样，然后人就开悟了。那这是一种说法。那其实脉轮跟我们的六道轮回是有很密切的关系的。也就是说，脉轮代表着我们的一个生存的一个基调、一个状态。我们身体里面有7个脉轮，那六道轮回为什么会有7个脉轮？那就不对应啊，脉轮有7个，六道只有6而已。那其实就是六道就是从海底轮一直到眉心轮，这6个脉轮分别代表着6道，那就是我们6种生存的基调。也就是说，我们用哪一个脉轮作为我们一生生存的基调，通常我们投生就会投身到那个脉轮相应的一个道。那我现在大概讲解一下海底轮。最低的这个海底轮，它代表的是地狱道。那如果我们用海底轮作为我们生存的基调的话，那死后就可能会往生到地狱道。那所以这个就跟我们很息息相关了。每个人之前不重视脉轮，反正脉轮只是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的一个控制中心这样。那但是往往如果我们用哪一个脉轮作为生存基调，跟我们往生之后会投生的一个状态息息相关。那这样脉轮就相当重要了。刚刚讲海底轮，它是跟我们的地狱道是有关系的，所以如果你用海底轮作为一个基调，往生的时候就有可能进入地狱道。再来就是腹轮，它的代表就是恶鬼道。那脐轮代表的就是畜生道。然后心轮代表的是人道。所以你敞开心胸，有以爱心来面对这个世界的时候，你下一辈子可能就往生又变成人。然后再来喉轮就是阿修罗道。阿修罗道虽然它是天人，但是他常常会有愤怒等等的情绪，所以他算是一个不好的天人，负面的天人。所以你以喉轮作为你的生存基调的时候，你往生的时候很可能就会投身到阿修罗道。再来就是眉心轮，你如果以眉心轮作为你的生存基调，你往生之后就会到不同的星球然后很多外星的高文明天人的世界然后去享受这些。那你就是以眉心轮作为基调。其实我们频道里面很多人都是这样的人，所以他的频率看起来都蓝蓝的这样。那都是从其他星球来，那也是以眉心轮作为生存的基调，所以常常很多人也是都眉心轮特别有感应。每个脉轮的颜色其实7个脉轮就对应7种基本的颜色：红橙黄绿蓝靛紫。没错。那红色就是海底轮，红橙黄绿蓝靛紫，紫色就是顶轮。那所以以顶轮为基调的话，就是紫色的，因为天人是代表我们的眉心轮。那从别的星球来不管你是高维度的存在什么，其实这些都对应眉心轮。那顶轮就代表着开悟，代表着观察者，代表着观察者，没错。可是有些人他还没有被开悟吞没过，但他就是紫色的，所以他就会很自然，常常会以观察者来做生存基调，只是他自己不清楚而已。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是常常有一种超然的感觉在看待世界。那其实他已经是在用顶轮来作为生存的基调。那不是靛蓝色就是以观察者在看吗？怎么会是紫色？靛蓝色不是吗？靛蓝色是很深的宁静，很深的安定，那是往内的。但是如果你用这个很往内的这个能量在看着这个世界的时候，世界是红色的。就是越往下扎根就越红色这样。那你用很深的蓝色去看着这个红色，这时候你包容了世界万物，然后这时候你基础在宁静，又去观察世界，这个时候就会呈现一个紫色。其实你说过紫色其实不是红色加蓝色啦。其实它也不是说不是红色加蓝色，它是不是那种欲望的那种红色。我们一般想说欲望的红色，如果我们想说红色加蓝色，就会把它想成是我既处在宁静我又很欲望这样，那我就变成紫色。那我们所说的它不是蓝色加红色，其实是说不是那种在很深宁静下去操控欲望什么这些，其实它是一种活力，它是一种
就等于在这个世界运作的基础的能量，能够在这个世界里面把智慧带进这个世界，然后去无限的创造，这个力量就是红色，它必须要有活力、冲力这种原动力，那这样混合起来，它就会变成紫色，它不是那种欲望的那种红色，所以它是一种让智慧流露进这个世界的能量。哦，那所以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这边拍影片啊，在讲这些的原因，就是让智慧流露进这个世界。因为变蓝色就是自己向内嘛，很内，就不会去还想要给予这世界。给予啊。所以菩萨是紫色的，没错。紫色的哦。那对于脉轮来说，刚刚大概介绍了脉轮对应6道的关系。那所以就是，其实你用顶轮去生活的时候，你就会超脱6道轮回，就会跳出轮回，也就是。我们使用观察者的时候，自然就会形成这个顶轮的颜色，就是紫色。那紫色是不是有分偏红或偏蓝？其实它是一种运用，也就是当你用顶轮在运作，但是偏偏这时候你又比较宁静的时候，它就会呈现紫色偏蓝。那你正在做一些让智慧流进世界的事情的时候，那它就会呈现紫色偏红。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像以我们2个来说，我们都是紫色，但是。墨子会比较偏蓝，我会比较偏红，因为我比较爱玩啊，比较爱玩，可能比较鸡婆啦，可能比较鸡婆是这样吗？就是很想帮助别人，这样看别人没有受到帮助，觉得啊，怎么没有受到帮助啊，好可惜哦，好想帮助他，就有这种胸怀，就是紫色偏红。那墨子可能就比较，你可能。时机未到没关系，就等你时机成熟了，那我再来帮助你，我就还是在很深的宁静这样。对，我们刚刚说6道轮回跟脉轮有关系，那其实对应不同的脉轮呢，它会有一些情绪，不同的情绪的一些反应。那我们就其实不要让自己深陷于那些负面的情绪当中，自然就可以脱离这些脉轮，那就自然可以活在更高的脉轮。那其实我们也不用去在这个方面思考很多，那尽量就是我们如果能保持观察者的角度，那我们已经提升到顶轮，那我们用顶轮的能量来看待世界，那一切就是被我们所观察，那我们就站在高处，然后就看这个世界。那但是在脉轮上面如果你要我们开悟之后，如果有开悟的这种状态的时候，往往我们的中脉自己就会打通了。那另外一种方式是直接去通中脉，然后让能量能够冲出去，然后能够跟宇宙完全连接。这时候你也会触动你强烈的观察者的这种观察，而迫使自己进入那个开悟。那这2种其实都是一种方式，就有一种是从身体上去迫使自己去产生这种接近观察者的角度，然后去让自己很容易进入开悟。大部分都在说，哇，只要我的什么着火从中脉通过所有的脉轮冲出去然后就开悟了。其实那时候会体会到合一的感觉，其实还不是真的开悟。这个其实要分得很清楚。可以找一集讲着火吗？找一集讲着火，好吧？有什么可以讲吗？有可以讲的。着火这个东西一般是要从呼吸，然后控制我们身体的，不只是空气，呼吸空气，然后去让自己产生能量，然后在海底轮的部分产生能量，然后让它能够累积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就要往上冲这样。那这个是一个方式，这个方式就比较久这样。那我现在在研究一个不同世界的一个科技，我们平常要靠10几20年或者更久的这种冥想静坐，然后去累积那个能量。那其实在不同的世界有不同的方式，就是可以直接把这个能量具体化，然后让身体能够吸收感觉，然后让那个能量很容易聚集在海底轮，然后冲破中脉，然后到达顶轮，就可以省掉非常久的时间。这个现到目前为止已经有一点成果了。这集我们大概提一下着火，主要还是在讲脉轮，因为等一下还有不同的脉轮要讲解。在修行，尤其是西藏密宗还有古瑜伽的修持方式，有印度的修持方式，都很注重脉轮以及着火的修炼。那着火，你脉轮真的要打通还是要靠着火，而不是去我们在网络上看音频听那些音频，那些是可以短暂刺激我们某一些脉轮，每一个脉轮。那其实它不能把你整个中脉打通，整个中脉打通还是要靠着火。那所以着火的修炼，我们之后会来讲到这个
基本上我现在大概提一下，就是着火就是在我们的海底轮，当能量成熟的时候，它会有一个很热的一个热能，然后很具体的一个能量，它跟一般我们感觉的气又有一点分别。它既然叫着火，就会有热的感觉，它会有一种很烫的感觉。那它等这个能量一成熟的时候，往上冲，它就往上冲，往上一冲的时候，它不是直接冲脉这样冲，然后传出去就到顶，它是变成两股，它变成两条，然后中间中脉很像一条管子这样，那它不是在中脉里面跑，它是沿着中脉的墙壁，沿着中脉壁，然后形成一个螺旋状的两条形成螺旋状的这样往上冲，所以就一直转，从海底轮一直转，然后沿着中脉转到头顶的时候，砰，然后就冲到外面去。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在那个情况下，到底会发生什么事？你会体会到人与宇宙完全合一的一个感觉。宇宙的讯息可以畅通的流入你的身体，然后你可以很畅通的跟宇宙产生一种极深的连接，甚至是成为一体的这种感觉。在那个当下是这样的一个感觉。那个你可以把它形容成开悟，但是其实它并不是真正的开悟。真正的开悟还是要登出游戏。用观察者的角度，然后看登出游戏，这才是真正的开悟。但是这个部分中脉如果一通，它会驱使你有很强烈的观察者的角度产生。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常常安住在这种观察者的角度，然后就会有真正的被吞没的发生。那反过来看，你如果真正登出了游戏，然后你还在保持静坐的话，你也很容易产生这种着火中脉通的感觉。就算中脉没有着火去冲破，你还是会感觉到你的中脉跟宇宙是接通的，这是因为你已经被吞没过的感觉。讲到这个7个脉轮，其实大家网络一查都有很详细的资料，我们就讲别人比较没有在诠释的部分。那像哪一个脉轮管什么作用啊，什么哪一种情绪啊，那大家一查都有，所以我们就不用多说。那我们现在来说一些不同的地方，就是刚刚讲中脉冲出去，啪，能够打通了中脉，然后连接到宇宙。连接到宇宙其实不是说直接就碰触到宇宙，它还有其他不同的脉轮。在我们身体里面有7个脉轮，其实所有脉轮总共有11个脉轮，11个，不是7个，因为有些不在身体里面。因为脉轮的意思，它不是说身体的一个器官，而是它是一个能量中心。身体里面有7个能量中心，然后身体外面还有4个能量中心。有11个脉轮。看网络上有说12个，其实是11个，不是12个。因为人体有7个脉轮，这是固定的，就是红橙黄绿蓝靛紫，有7个颜色，7个脉轮。7个脉轮之外，地球之心是一个脉轮，这是连接地球的脉轮。那这样就8个，再来我们有一个业力轮，这样就9个，然后有一个灵魂之心，这样就10个。灵魂之心再上去对应的就是神性的脉轮，那总共有11个，这11个才是最正确的，就是11个脉轮。没有第12个，没有第12个，就是11个。因为最下面的是海底轮，再上来是腹轮，然后如果有人去分成海底轮、腹轮、脐轮、太阳轮。太阳轮再上去就心轮，心轮再上去就是喉轮，然后眉心轮，然后再顶轮，这样就总共变成8个了。所以其实是有人多算的，就是人体把它算成8个脉轮，就是把太阳轮跟脐轮把它分开来，就造成多了一个脉轮出来。那其实太阳轮就是脐轮，脐轮就是太阳轮。没有分别。没有分别。那干嘛分？那只是讲法不同，有人叫脐轮，有人叫太阳轮。那其实人体就只有7个，就不是8个。了解。其实总共就是11个。那现在来介绍那4个能量中心，反过来介绍好了。第一个能量中心在我们脚下面10几公分的地方，在脚下面，所以是在地底下。那这个脉轮我们把它叫做地球之心。这个地球之心的脉轮，就是跟整个大地接轨的一个脉轮。我们能不能取得大地的能量，就看这个脉轮。这个脉轮如果畅通的话，我们就很能根植于这个大地，很能让地球之母的能量跟我们产生连接。这个就是地球之心的一个脉轮，它在我们脚底下。那这个脉轮如何来打通？这个脉轮要我们常常去跟地球产生连接。我们要爱地球，我们要跟地球产生一种爱的互动，这时候地球就会跟我们产生一种连接。这个是脚底下的脉轮。再来讲顶轮以上还有3个脉轮。第一个脉轮叫做业力轮，
叶粒轮它在我们头后面10公分左右的一个地方，它在我们头的后面。一般我们看不到叶粒轮，因为在我们后面。我帮你看。你帮我看叶粒轮。别人看得到。别人有第3眼的人其实可以看得到。那我的叶粒轮是怎样？你的叶粒轮很活跃啊。叶粒轮代表什么？叶粒轮跟其他，它跟3个脉轮有关系。叶粒轮是做一个中间转换的工具。转换什么呢？转换顶轮上去15公分的地方有一个脉轮，那这个脉轮叫做灵魂之星脉轮。灵魂之星脉轮其实就是我们灵魂的一个脉轮。那之前讲到那个修仙出阳神啊，其实他阳神啪出去之后，就是直接跟这个脉轮合而为一，然后变成一个新的个体。所以它运作在灵魂之心这个脉轮，一般人顶多运作到顶轮，那它运作到这个灵魂之心的脉轮。灵魂之心它就是我们灵魂的一个能量所在，所以其实这个灵魂之心脉轮一般叫灵魂之心啊什么，其实这个就是高我的脉轮。那是什么颜色的？其他的脉轮是什么颜色？这个脉轮是白色的。高我白色的。它是我们7个脉轮所有颜色加起来的一个平衡之后的颜色是白色的。那我看那个有人把大卫霍金斯能量图表那个1000，他放白色的颜色所以这是正确的。可以这么说，就是你超过了顶轮之后的颜色就变成白色。但是你说其实是最上面是紫色，顶轮是紫色，那顶轮之上就变白色。就顶轮就是700到1000嘛，那1000其实就是白色了。1000是白色。那你霍金斯能量图表你是最上面是紫色的，你没有画白色。那已经是跟宇宙合一的颜色，在人里面所有颜色就是红橙黄绿蓝靛紫，紫色就到底了，就没有再上去了。那是之外的颜色，就其实不存在于这个世界上。对，就是你看不到了。你看不到，所以不会看到有一个人发白光。会，但是它白光只是说，它7个脉轮处在一种很平衡的状态，看起来就是白白的这样。但是它不是真的开悟超出了那个。不是。不是。那个是这个白光，就是那个我们死后看到那种白光。非常明亮的白色。当我们所有脉轮平衡的时候，也会呈现出一种白色的状态。但是这个白色的状态其实就是一般的气场的这种看起来的颜色，这样就你的气场，比如说一个蛋形，然后你就看到一个蛋形白色的这样。那它只是这样，但是你在开悟的那种白光，它是一个非常强烈而明亮的一个白光，那种强度是完全不同的。那2个白光差在哪？同样都是白光，一个只是7个脉轮平衡的白光另一个是。白色颜色只是我们对视觉的一个解释而已，其实它并没有一个什么特别的意义。也就是说，颜色对于我们来说，其实它只是一个解释。但是对于身体各个脉轮都平衡的时候，看起来呈现白色，只是那个白色就是比较微弱的。但是在灵魂层次的这个开悟的这个白光，它是一个极为强烈的，就有点像我们在谈死亡的时候看到那个白光那么明亮，那么强烈。它是一个本源的一个状态，看起来是白白的，但是它显现出来是一个本源的状态，而不是气场的一个颜色。你看我们每一个脉轮，假设有一个数值好了，你每一个脉轮的开发度，那到底是多少？那比如说100就是完全开发，那每个脉轮都100的情况下，它就会呈现一种明亮的白色。那其实这时候就是你打通了中脉的状态，就是你的左火冲过所有的脉轮，这时候每个脉轮都呈现100，到顶轮也是100的时候，整个中脉通的时候，每个脉轮是处在100%开放的状态。这时候，因为它每个脉轮都100嘛，所以完全是一种平衡的状态。这时候呈现非常明亮的白光，就是这样。那你说那个白光其实是本源的那种白光，但是你现在又说白光其实也能看见人有白光，因为什么打通中脉为什么你没有把白色放在大卫霍金斯能量图表里面？你就是不是我没放在里面，而是大卫霍金斯本来就没有白光这个区块，而不是我去设计，它整个是他已经设计好，在我们人的范围的所有层次，他没有去谈人以外的状态，也就是游戏外的情况。不属于它的范围，它的范围就是在游戏里面所有的颜色，所有的数字。所以所有脉轮都平衡的状态是游戏外的，是。但你又说不是开悟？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所有状态平衡，比如说脉轮每一个脉轮数值刚好都是30，那其实你中脉没有通嘛。但是这时候刚好所有脉轮的颜色呈现出来强度一样，那所以你看起来就是变白色，因为
所有脉轮刚好是30%的开放度，不一定要100哦，不一定要100。那早说嘛。但是这种几率很少啊，很少有人每个脉轮刚好30这样，那是一种很少发生的情形。所以是这样吗？每个脉轮开发到100，然后就很明亮的白光，所以是开悟吗？它是跟宇宙合一，它就是本源的一个合一，但不是开悟。合一不一定是真正的开悟。哦，那不一定每个脉轮都100才发白光，而是搞不好每个脉轮都20、30，然后刚好平衡才发白光。哦，原来是这样。那这种几率其实比较小了，大部分都是因为你中脉冲开的那一刹那，所有脉轮都是开放的情况。所以每个脉轮平衡就是白色的嘛？那白色是最高频的状态。白色在每个脉轮都一样的数值开放度的时候，它所形成的是代表是一个平衡，而不是开悟的状态。白色不是我们这个世界的光，但是在我们世界里面能看到的白色，是因为所有脉轮刚好产生一样的开放度，所以是一个平衡的状态而呈现一个颜色。那个颜色其实只是代表我们每个脉轮刚好都是同样的数值。那你说开悟刚好开悟的那一刹那是白色的，那是我说的是因为那个开悟的状态的白光，我刚刚有说白色其实只是我们人对颜色的一个形容。这刚好是说，你开悟的一刹那进入没有解释、完全开放的一个状态，它是一个本源白，看起来是白色光芒。其实你看到的是本源，而不是所谓白色、黑色、蓝色。只是那个本源用我们的第三眼看到的情况，它是一个呈现好像白色很强烈的光这样，很像这样的一个东西。其实我们把那个本源的颜色把它形容作白色。那开悟的白光跟打通中脉的白光是一样的吗？一样的。开悟的白光跟平衡的白光是一样？不一样。平衡的白光看起来就是白白的，那打开中脉出去看到的白光是一个非常强烈的光芒，应该这么说。哦，但是你要说开悟跟打通中脉不一样，然后但是他们的白光是一样的。开悟跟打通中脉它是不同的东西，一个是你完全掉进本源，一个是你体会到跟本源合一，一个是一种体会，然后另外一个是你活进那个存在状态，它是有分别的。就是你短暂体会了那个合一，那你真正也是体会到你跟本源的一个关系。那另外一种是你已经掉进去，你活在里面，它是两种不同的层次。那所以很多人其实这个在很多人都会搞混，就是只要体会到合一就觉得我开悟了，只要体会到合一就觉得我开悟了。那这其实是误解，就他很快我都体会到开悟，为什么我马上就调回生活，然后就跟原本生活一模一样？你那个观察者都保持不住，奇怪，这开悟到底是怎么回事？我不是开悟了吗？怎么跟原来一样呢？那搞不好只是开发了一点点功能啊什么跑出来，对啊，然后有一些神通这样。但是这时候第一种就是调回来了，然后就过原来的生活，就误会了，怎么回事这样？那第二种就是变成大师了，觉得我开悟了，然后并且显发了一点神通，然后我就觉得我已经是一个悟道的人，所以这时候就开始广收门徒啊什么，然后就变成大师了。那其实都还不是掉进去。然后另一个就是只是脉轮刚好平衡。对呀，刚好平衡。就瞎猫碰到死耗子。原来是这样。那刚刚讲到那个灵魂之心的一个脉轮，它是我们灵魂。灵魂既然是灵魂呢，就是我们人跟本源的一个中间的一个介质。那这个脉轮其实它真的是就是我们中间的一个介质，就是宇宙一切万有本源，它是一个脉轮。它是一个能量中心。那这个能量中心跟灵魂，然后跟我们人就产生了一个关系。这三个关系要如何串联，就靠业力轮。它是一个这样的状态，就是业力轮掌管的我们人，顶轮是人最高的脉轮，人跟我们的高我以及神性的一个传递的一个中心，就是靠这个业力轮。那业力轮到底是什么东西？其实讲开了，就是消化我们信念到什么程度的一个状态，也就是我们信念消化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你业力轮就会打开。这样。没错。所以我业力轮很活跃，代表你的信念不会很封闭，不会锁在某一个信念上面。很活跃。不是这种活跃，而是你不会对一个事情只有一个信念，你可以把一个事情针对不同的情况呢，把它看成是活的。就不会锁死在某一个信念上。一定要怎样啊？一定要怎样，一定要怎样。一定要怎样，不能这样，你不能那样，不能。怎么可以这样？不对哦。
错喽，这样才是对的。所以信念越开放，那你就越能够体会到，越能够跟宇宙产生连接，与宇宙共舞。那叶利伦是什么颜色？它不是一个颜色，它不是一个很明显一个颜色的脉轮，它有时候会呈现不同的颜色，但是其实你看到它，它千变万化，它一直在转变。其实它是可以说这么说，就是它没有一个固定的颜色，不是它在那里它就呈现出一种固定的颜色，因为它是用来连接不同，就是人的脉轮，然后灵魂，然后跟神性、佛性、空性的这个脉轮，由它来作为一个中间的一个转换。那由神性，然后高我，然后到我们的人，就都靠这个业运来转变。所以它有时候会呈现紫色，有时候会呈现白色，有时候会呈现金色这样。哦，金色啊。金色其实就是看起来就是神性的颜色。像我们在引导大家进入入定的那个影片，那我为什么会引导金黄色的这个能量球？金黄色又带白色，那其实就是我们神性的光辉，在那个脉轮呈现出来的样子就是那种样子。那地球之心是什么颜色？地球之心是黑色的。黑色啊。有没有看起来有点邪恶的感觉吗？其实它不是邪恶，它是你看黑曜岩就是黑色嘛，黑曜岩它不是红色的。那海底轮的颜色其实是红色，所以一般人想黑曜岩对应海底轮，其实黑曜岩真正对应的是地球之心。哦，原来是这样。那但是因为我们会把海底轮的能量跟地球产生连接，落实到大地去，那这时候我们需要接触黑曜岩，那其实这时候这个是地球之心的颜色。黑曜岩。就很普通啊，就很普通一个黑黑的球这样。这就是黑曜岩。我们很少介绍水晶耶。好像有看到，希望我们出第2集介绍矿石的影片。可以啊，我们就先把该讲的基本的讲后面可以出一些，例如说我们收藏的东西啊，或是我们出去玩的影片啊，但都跟灵性有关，这样子就比较偏娱乐啊。那刚刚有讲到灵魂之心脉轮，其实就是我们的高我的脉轮，它就是我们神圣的意图。这个神圣意图，如果我们能够再从内在跟神圣意图产生连接，其实我们就可以连接到这个脉轮。这个脉轮一般我们是不会去连接到，但是可以借由我们之前开启契机啊等等这些功能，去连接到你的高我。那你就可以连接到这个脉轮，你就可以把神圣意图带进人的这个区块，人的生命的一个状态。那高我跟小我就会产生一种合一，共同来在这个世界上运作的模式。那这个其实也要靠业力轮，就是除了我们本身的契机打开之外，你还是要对世界把它看成是一种幻象，你不会很坚固锁在信念上，你的业力轮才可以让你的高我流入这个世界来跟你产生一种合一。那高我再上去就是神性，神性其实就是我们的本源。什么颜色？金黄色。金黄色。那会有看见人是金黄色的吗？那我们会在梦里面啊，或者灵魂出窍啊，看到一些金黄色存在，其实他们是菩萨。菩萨是菩萨在这个世界上，它在运作的时候呈现紫色，但是在虚空中，然后在梦境里面，然后在我们去看到的时候，通常都会呈现那种金黄色。那个就其实是代表着代表着神性，代表着佛。菩萨的能量。菩萨在这个世界运作，借由肉身展现的时候是变紫色，然后没有借由肉身，它在虚空中展现的是金色。那神性其实这个脉轮就不需要去过多的去解释它，它反而是不解释才会存在的。它就是我们的观察者，然后不带解释的时候掉进去之后体会的。那大概就是这样。讲完了。讲完了。大家对。就是从宇宙到自身，然后到地球的脉轮，应该都有一个了解。对啊，那其他7个脉轮，网络上一大堆都查得到，大家可以自己去查。我们就不用说这么多。我们就说别人并没有在说的，或是很少去接触到的，就不太知道的这样。一般人不太知道这些。一般人只会注重7个脉轮。7个脉轮，这就是其他的。好，这集分享到这里，拜拜。拜拜。